在世界上最大的超级邮轮上，当船员到底有多爽？比迪拜7星级酒店还过瘾。该船长度 458.45 米，载重量高达56万吨，石油不管是在哪里都是硬通货能源，而运送石油也就成为了非常重要的事。这艘邮轮是人类迄今为止建造过的最大吨位的超级邮轮，创下载重吨位最高的轮船，这项吉尼斯世界纪录至今没有被打破。海上巨人号是一艘超级邮轮，它于1979年下水，它由日本的住友重工业建造，作为全球石油运输的一部分。该邮轮的设计尺寸极为巨大，长达 458.45 米，宽度达到了68米，净吨位超过20万吨，其货舱容量可达约2600万桶原油，是世界上最大的邮轮，没有之一。海上巨人号最初是为了满足全球石油运输需求而建造的，它的主要任务是将原油从中东地区运输到世界各地的港口，为全球石油市场提供了必要的供应。在其运营期间，它经历了多次所有权转移和改装，但一直保持着其原本的运输功能。起初，这艘海上巨人号的船主是一名希腊富豪，他委托日本住友重工业帮他打造一艘邮轮，但是3年后，船主因为经营不善导致破产，不得不将正在建造中的奈维斯号邮轮转让给中国香港的船王董浩云。董浩云喜欢船有一个特点，就是喜欢大船，对他来说，船舶越大越好。海上巨人号最初的设计方案是排水量48万吨，在董浩云的要求下，海上巨人号增加的长度使得它的满载排水量达到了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82万吨。要知道，我国辽宁舰排水量才6万左右，这艘海上巨人号的排水量相当于12艘辽宁舰。不过好景不长，在两伊战争的1988年，海上巨人号被伊朗的飞鱼导弹击沉，沉没在伊朗的卡克岛海岸外的一处浅海海域。两伊战争结束后，海上巨人号被以3500万美元的价格卖给了挪威诺曼国际海运公司。诺曼公司将它打捞出来，在新加坡的吉宝造船厂，这艘船的运营成本非常高，但是它所带来的盈利也是非常可观的。超级邮轮一般分为2种，一种是将开采出来的石油运到炼油厂加工的原油邮轮，另外一种是从炼油厂向世界各地运送的成品邮轮。无论哪种邮轮，安全问题都是最主要的，因为油品一旦泄漏会对环境造成极大的危害。如此庞大的体型和重量，它的发动机也不能简单。推动海洋巨人号在水中航行的是一系列巨大的柴油发动机，每台发动机都能产生数千马力的功率。这些发动机连接到最先进的螺旋桨系统，旨在最大限度地降低油耗，同时最大限度地提高推力。其结果是，船舶可以以极高的效率穿越远距离，从而降低运营成本和环境影响。然而，随着时代的变迁和航运业的发展，海上巨人号也面临着新的挑战。随着环保意识的提高和能源结构的转变，海上石油运输量逐渐减少，巨型邮轮的需求也逐渐降低，人们也不再需要这种超级邮轮了。最终，在2010年，这艘传奇的邮轮在印度古吉拉特邦亚兰市被拆解，它的巨大身躯被分解成一块块钢铁，结束了它长达几十年的航运生涯。然而，它的传奇故事却永远不会被人们遗忘。在这以后，可能也不会出现比它装载量更大的船舶了。真正的前无古人后无来者，在价值10亿美金的超级邮轮上生活是什么体验？每天大鱼大肉随便吃，工作量比大学生上学还轻松。眼前这艘巨大的船舶就是世界上最大的邮轮，泰坦尼克号在它面前就是小弟弟。这艘邮轮叫做海上巨人号，它的长度为 458.45 米，宽68米，满载排水量82万吨，是福特级航母排水量的8倍。它的货舱容量能装下2600万桶原油，仅仅是一趟的原油就价值2亿美金。如果能把这艘邮轮劫持，这辈子都吃喝不愁了。不过也就只是想想了，这艘船动辄几个亿美金的买卖，怎么可能没有随船雇佣兵呢？而且就算是你打劫到了石油，你也根本没办法卖出去。在超级邮轮上工作是轻松的，比其他所有海洋运输业都要轻松，基本上不用干力气活，只要开好船就可以，其余时间自由分配，想玩什么玩什么。所以船员们的娱乐生活非常丰富。不过为了避免船员太久不运动，从肌肉猛男变成可爱肥宅，邮轮内建造了好几个健身房，健身房里面摆放着各式各样的运动器械，不能说是特别多，只能说是基本都有。因为这里不是军舰，不需要这么多的船员，健身器材也就没必要准备这么多。而且能供船员们生活和娱乐的地方是非常大的，健身房也非常宽敞，船员们可以尽情地锻炼身体。这里不光娱乐设施多，吃的也很丰富。毕竟出来工作一趟就是几亿美元的买卖，不会抠门到吃不好穿不暖的。而且也不是和军舰一样一出海就找不到船，
这里的物资都是随时可以送的，食物吃完了一个电话就能有人专程送过来，所以这艘船上吃到的食物都是最新鲜的。虽然说大龙虾、鲍鱼这里吃不到，但是大鱼大肉是少不了的，毕竟这不是国家单位，做不到像军队伙食的标准。船上还有专门的电影院，无聊的时候可以叫着朋友一起来看电影，反正时间非常充足，经常一整天都没有事情干。在这里工作的员工也会提前在手机或者电脑上下载好小说和电影，毕竟船上的娱乐设施也是有限的。等哪天玩腻了，还能看看自己手机上的小说，靠近海岸的时候还能用手机打打游戏，到了海洋深处那就只能用手机看看下载好的小说电影了，实在不行也可以用来开核桃。超级邮轮上的休息区虽说也是宿舍标准，但是也比其他的海上工作者好得多，毕竟邮轮和军舰是不一样的，军舰空间大部分都用来存储武器导弹，而邮轮的货舱在船体内部，上面的船岛面积可是随便住的，每个船员宿舍的面积都相当大，不仅各种生活设施一应俱全，还都给每位船员配备了单人单间的卫生间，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私人空间，不像是军舰上10几个人挤在一个屋子了。海上巨人号虽然常年在海上行驶，但是丝毫不用担心海盗会劫持，毕竟石油这种东西没有身份背景的人是没办法销售出去的，而且一趟几个亿美金的买卖，船上怎么可能没有护卫呢？所以为了一个挣不着钱的大船要冒着生命危险去干，这些海盗也不是傻子。如果给你机会去这艘船上工作，你愿意辞职去这艘船上当船员？这是世界上最大的石油运输船，排水量高达82万吨，相当于12艘辽宁舰，可以运输2600桶原油，出海一次就能狂赚2亿美刀。这艘正在行驶的油轮就是世界上最大的油轮海上巨人号。这艘油轮有着非常传奇的一生，它体长为458.45米，相当于119层楼的高度，宽68米，满载排水量82万吨，出海一次运送的原油就价值2亿美金。因为能储存大量石油的国家比较少，需要用到石油的国家又分布在世界各地，所以就需要超级油轮来把这些石油运往世界各地，因此就打造出了各式各样的超大型油轮。这些油轮和航空母舰比都丝毫不逊色，不过至今也没有一艘能够超过海上巨人号，因为石油是非常危险的燃料，所以这艘船上的船员都是非常有经验的老手，否则稍有不慎可能就会全面爆炸。这样大的载货量要是发生爆炸的话，可能和核弹爆炸的唯一区别就是没有辐射。就算是非常有经验的老手，在上船之前也要经过大量的培训来学会如何安全地完成工作，也要确保每个船员都能应对各种突发情况，并根据每个警报采取对应的措施。为了最大程度地规避风险，海上巨人号在设计方面也下了很大功夫，将船体设计得更加扁平，内部油舱也只有12个，并使用双壳结构，这样能很大程度地增加货物的安全性，减少因碰撞或者其他原因使原油泄漏的风险。如果在海上发生意外，只需要一丁点火星接触石油，瞬间就会爆炸燃烧，没有人能够幸免。油轮每次装卸货物之前都会和码头进行沟通，在装卸之前还需要检查所有的油舱口是否都被正确密封，因为石油是易燃易爆物品，所以在装卸的过程中所有电子设备都要关闭，就连收音机和雷达都不能打开，万一发生意外可是一个都跑不掉。海上巨人号装载一次石油大约需要10个小时左右，毕竟这艘超级油轮实在是太大了。在停靠港口之前也是船长最忙的时候，因为船长要提前和码头沟通好，毕竟这样庞大的船自己不可能安全的停靠在码头边，需要靠拖船的帮助才能停靠，还要让码头准备好所需的物品，大大小小的事都要提前规划好，因为停靠一次是非常麻烦的，不能因为东西没备好就重来一次，这样也太亏了。在装石油的时候也要小心，因为如果输送太快的话，产生静电也是容易引燃石油的。每次来码头时候，所有的人都是打起12分精神的，谁都不敢松懈，毕竟这不是工资的问题，这已经关乎到自己的生命问题了。总之，海洋巨人是现代工程的奇迹，也是人类雄心壮志的证明。其巨大的规模、先进的技术和熟练的船员，使其成为世界海洋上的超级巨无霸，促进了全球原油贸易，同时坚持了最高的安全和环境责任标准。无论是被视为进步的象征，还是环境破坏的预兆，不可否认的是，海洋巨人对世界舞台都产生了深远的影响。不过可惜的是，海上巨人号已经拆解报废，可能世界上也造不出来第2艘这样的超级巨无霸了。因为现在世界对于石油的需求不再像以前一样急需，出现了很多能代替石油的能源，也不再需要这么大的油轮来运送石油了。海上巨人号从今以后也只能成为历史的一个传奇了。